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川浩，欢迎过来到目仔观察。这是一个对台中发生的金融训练节目。中生五目，咱做伙用母语讨论国际大事。台语是台湾的声，是感受阿公阿嬷的疼惜。咱自细汉听到大汉的语言，毋过你敢知影，讲台语的人减少的速度若水崩山咧？台语伫学校、电视、公共场所强要的消息。若是咱阁无行动，过20冬，台语可能就会消失。台语真有可能会变做历史课本的语言。台语要复振，除了爱叫醒咱的个人意志，更加需要环境的整体配合。台语需要专职机构来规划推动，行出一条台语的活路，互台语重新做台湾的主要语言。请恁含阮做伙联署，要求成立台语复振委员会。最后，感谢收看，再会。